Hello， 大家好，我是爱长，好久不见。那今天呢，我们一样要来将这个 GY6 老迪爵来进行一个修复的动作。那因为最近有发现到这个时速表的部分会出现这个异音，那有可能是这个码表线，或者是这个仪表板的部分、转速齿轮的部分，这三个其中有一个出问题了。那目前呢，我们还没知道详细的状况。那有去网络上爬文。通常这类型的状况产生，基本上有可能都是这个码表线的部分产生故障。那我也有先去备了一条这个GY6 迪爵在用的这个码表线，那不贵啦那我们在材料行买一条150块那我们就先买回来备着。那待会呢，我们就实际来换装这一条码表线，看看这个。仪表的部分产生的异音状况能不能彻底的解决掉？好，那我们废话不多说，就进入今天精彩的影片喽 ，Go！好，那我们现在准备就来开始拆卸这个码表线的部分。那首先你要拆码表线呢，必须把这个前轮把它加高，所以我们用了一个千斤顶，把这个车身把它提升，让前轮呈现是一个腾空的状态。那现在这个是前轮的状态那总共有2条线，这一条比较细的这一条是刹车线，那粗的这一条呢，就是我们待会要换装的这个码表线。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螺丝，这颗螺丝拆起来的时候，这个码表线就可以脱离我们的前轮轮组了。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进行开拆吧。螺丝拆开之后呢，这个往后拉，我们的这个码表线的部分就可以起来了。我们先来讲解一下这个码表线它到底是怎么去做这个速度的传输以及这个显示，那它的其中奥妙到底在哪里？那现在大家画面所看到的这个前轮鼓刹轮组这里面有一组这个速度齿轮，那速度齿轮的部分呢，它里面会有一个棒状的东西，当我的轮胎转动的时候，有没有看到？轮胎转动的时候，里面的这一只棒状物体，它会跟着旋转。那后来呢，再经由这个码表线里面的这个连接装置，这样子我们的表头就能准确的显示这个目前车辆的速度。这是前轮的速度齿轮组以及这个码表线两者相互配合所产生的一个速度感知。那接着呢，我们必须把这个斜板以及这个龙头灯座塑胶壳必须全部拆掉，因为它的速度码表线是这样子穿到我们这个仪表板上面的，所以这一个以及这一个斜板都必须拆除。那我们就进行开拆吧 ，Go！好，那我们现在这个斜板以及龙头的这个塑胶外盖全部都拆除了。好，那现在来看一下这个线的部分，这一条，里面的这一条就是连接到我们表头的这个速度感知，它有一个类似螺帽的东西必须把它解除。那我们试着用这个尖嘴钳来看看。能不能就是直接拆除，不用再把这个仪表的部分全部把它拆开。可以转得开。可以了。没有看到，已经在转动了。
建议如果要 DIY 的观众啊，这个部分因为它有点久了哈，可能有一点生锈咬死，所以会不好转动。那或许你可以添加一点这个 WD-40啊，就会比较好转动了。好，那我们目前使用起来是没问题。这样子螺帽的部分已经掉下来了。好，这样子就可以直接把这条速度键直接拔出来。好，这就是它的庐山真面目啊，插到我们的仪表板里面去。那我们就是从这个前轮组的部分，从这个前轮组的这一条线，直接把上端的码表线直接拉出来。好，还蛮好拉的，很顺利啊。好，那我们这一条旧的码表线已经把它拆除了。那我们现在来验证一下这一组旧的码表线，它是否功能损坏，造成这个仪表的噪音产生哈。那基本上它的动作原理就是这个是刚刚有看到嘛这一端有一个长形棒状物的部分呢，它是插在我们的仪表板。那这个地方呢，它就是刚刚插在我们的这个前轮组。好，那我们现在转动这一个棒状物，基本上在这个里面的这个机构啊，它必须是要能够转动的。那我们试试看。好，有没有看到我的左手把这个棒状物在转动，那我的右手这个插在前轮组里面的这个机构啊，它确实是有在转动的哦。来，我们再示范一次哈。有看到吗？里面的机构是有在转动的哦，是没有问题的。所以代表它的功能并没有损坏呢。糟糕，那我们待会换新的这个码表线上去，不知道能不能够真的有效消除这个时速表的这个异音啊。那如果没办法消除的话，那问题就大了，有可能就是整个仪表板里面的这个传动机构啊已经损毁，可能整个仪表时速表要整个换掉了。不过我们还是先把新的换上去看看吧。那这一组呢，就是先前在片头有介绍的这个速度码表线，三洋原厂的哦。那它一样就是这个棒状物的部分，就是插在仪表板里面。那另一头这个大家就刚刚应该比较有印象了，这个就是插在前轮组的速度感知上面。好，刚刚那一条旧的这个码表线的时候有发现这里面有上一点这个牛油啊，那我们也把新的部分呢上一点牛油进去，那或许这样子能增加它的润滑度，以及可以延长它的这个寿命。好，里面都满满的油了哦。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新的码表线装到这个速度感知齿轮里面去。这个速度感知齿轮的这个里面的齿棒以及这个对手键有一个方向性，所以你们一定要对好，它才能顺利的装进去。好，那我们现在已经顺利装进去了。那如何验证说你装的位置以及方向对不对？我们可以从这边来进行验证。就是说你在转动的时候呢，上面的这一只凸起棒状物一定要跟着旋转。跟着旋转的时候，代表说，它确实有这样的联动机构，确实有连接起来的，是没有问题的。那我们现在检测起来，这个棒状物确实，当轮胎在旋转的时候，这棒状物确实是有在旋转的。好，那我们就进行下一个动作，把它引线到上面的仪表板吧。好，那我们现在已经把它这个码表线已经拉起来了哈。那下一个动作就把它插到我们的仪表里面。那这个部分呢，这个棒状凸起物我觉得还是上一点黄油也是增加它的润滑，那降低它的磨耗。那这个要插到仪表板的这个棒状凸起物我们也把它上了一层这个薄薄的
润滑油。好，那不管是有还是没有，那我觉得有这个润滑油的协助下，这个一定会降低它的磨耗。哦，我们就这么做吧，我也不知道需不需要，反正我就抹上去吧。那再来这个码表线一样装到刚刚的那一个仪表板孔里面。好，它一样这个棒状物是四方形的形状所以说当你插不进去的时候，我刚刚是把轮胎稍微转动一下，那它就可以精准的对准这个仪表板的内孔，那顺利的装上去。那现在就把这个类似螺帽的部分再把它锁紧。新的再装它就这个螺帽再转动就比较好转动毕竟这个螺纹的部分都是新的。好，已经顺利转紧了。看一下这个螺帽就比较新了就比较亮亮的。这一条就是新的这个码表线。我们现在已经顺利装到这个仪表板的这个底部了，顺利跟这个仪表结合了。好，那现在我们速度感知线已经装回去了，我们就把这些配件呢一一把它恢复吧。你不要入镜我在拍的呢。好，那我们现在这条这个码表线已经顺利把它换装完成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进行这个路测，看看这个时速表这个异音是不是确实把它消除了。好，那我们就路测吧 ，Go！ 好，来，各位观众，我们刚刚呢已经路测回来了。那我们担心的事情呢没有发生，没有错我们这一条码表线换完之后呢，确实这个时速表上面已经没有这样的异音产生了。所以说，我们今天的这个码表线换装呢，消除异音呢是成功的。那这条码表线呢，我去材料行买一条是150块，那自己 DIY 呢，工资是0元，那 DIY 无价。好，所以说这个你只要花小小的钱，那就可以得到你想要的结果。那就是我们 DIY 最主要的目的。那把这些 DIY 的精神呢、经验呢，全部都学习起来。那以后技术呢，就是自己的。以后只要有类似的状况产生，那你就知道如何着手去进行这个修缮的动作。好，那我们今天这个码表线的换装呢的影片介绍呢，就到这里。那持续锁定赖场 DIY 的频道，记得帮我订阅、按赞、加分享。那我们下期见喽，拜拜。